很喜欢拍照，然后刚开始拍没多久就跟表演艺术结缘，所以一拍就拍了快30年了。台湾特别是小剧场，很多人等于是无偿，纯粹一种理想性的付出，所以我就想把这些默默付出的人的影像给记录下来。因为音乐的话，如果会到管风琴后面的话，因为会拍指挥，所以会带比较长的镜头嘛。就是在实验剧场啊，带在那个剧院或是在音乐厅，其实器材会有一些不一样，那就是看那一天要拍的是什么东西。大概是从解严后进入新闻界，实现我从高中以来一个理想。剧照其实它是一个集体创作，它可以有非常非常单纯简单的拍摄方式，就好像翻译一样，透过你的思考或相机，另外做一个具象的呈现。其实对我印象最深的大概也是幕后吧，因为剧照很多人都能拍，但是在排练场的影像记录非常多面，等于是活生生的一个人间，光是物质面的空间，在人的部分大概起码都在这个空间里面呈现了两种甚至以上的生命状态。对，比如说以导演来讲，他在排练场他是导演，但是他也是在演出导演这个角色。画面里面的这些人或事让我感动，当然当下你是因为心有所动所以按了快门，但是事后比如说像现在你在修片，有时候甚至还会眼眶就会湿了。学生刚毕业的时候，就是谢春德老师的助理，他那时候就跟云门舞集合作，我那时候就是也跟着他一起在剧场里头进进出出的。我刚开始接触的那个时期是没有网络的时代，所以是底片的时代，它的感光度都非常的低，所以你在剧场里头想要拍一个清楚的影像都很困难，何况说你还得去重新去诠释它，你如何让这个舞作或是让这个戏剧变成是你的风格，那环境的限制是什么，所以你就不断的要自己去长时间的接触然后摸索出来的。拍久了你看多了，你大概知道说它是在讲什么，
他是要表现的是什么，他的情绪是什么，了解到舞者的呼吸。例如说他在做任何动作的时候，他都会有一个预备的之前的一个动作，所以你看到那个的时候你就必须先拍了，你就要按快门，而不能等到你看到按，那是下一秒的事情。一个舞蹈它是一个连续的一个动作，那你如何从中选择几个画面变成可以代表这个舞蹈，你把它收集起来，然后你再建构出自己的图片故事。我主要拍的东西都回到图书馆里头，毕竟那么多一流的团体在这边演出，总要留下一些记录，这个就是我最主要的工作。